然后还没有关系到这一块，所以我想先请问一下，就是在座有没有有小孩的，或者是等一下雨婷就会举手，然后或者是你有跟小孩子相处超过半天以上的，你看真的太少了。所以大家可能一开始对于小孩子的那个印象，可能就是像画面上这样，就是天真无邪，然后眼睛就是你知道亮亮的、很可爱、水汪汪的这样看着你。大家可能就以为是这样，就是很天使般的小孩子。但其实就是身为一位妈妈，就是我可以跟大家讲说，其实小孩不是这样，小孩子比较常是这个样子，就是小孩子是。你知道爱动，然后就很真，然后你越叫他不要去做的事情，他越会去做的。然后你可能跟他相处了2个小时以上之后，你就会觉得精疲力尽，你就会觉得非常累，就是拜托你不要再讲话了。那也就是因为这个样子，所以很多家长或者是很多阿公阿嬷，其实很不敢带小孩子进到博物馆。很大的一个原因是因为。很多家长都会把美术馆、博物馆好像当成是一个很神圣、很严肃的一个地方，就是像这个样子。就是你带小孩子去，你不晓得小孩子会爬到哪一个艺术作品上面。那这张照片呢，是去年在英国 Tate Modern。然后如果大家对于那个当代雕塑有认识的话，它其实是一位。雕塑家叫做 Donald Jude， 他有一个作品叫做 Untitled 1980，它就是一个很极简的艺术的观念，它都是用方块，然后它都是用那种线条，然后来呈现。但是大家可以看到小孩子他就是会爬进去，可能后面可能会没有看到，就是小孩子他就会觉得说，他不觉得这是一个艺术品，他就只是觉得它是一个可以攀爬的物件，然后就会把身体这样塞进去。然后，因为我的小孩子他也曾经有过这样的动作，所以我非常可以体会，就是家长其实对带小孩子进到美术馆或博物馆，其实心中会有一个纠结，就是我好想要带小孩子去认识，就是我觉得对他们来说可能是美好的事物，可是我又很怕他们在里面就是做错一些事啊，然后爸妈不好意思这样子，所以很多家长其实会认为博物馆或美术馆其实不是一个适合亲子出游的地方。但是其实，从1960年代开始，从拉丁美洲开始有所谓的新博物馆学的运动，然后从1972年在智利的圣地亚哥开始了一个圣地亚哥圆桌会议之后，其实当时的很多参加的语坛人，他们就认为，你博物馆或者是你的美术馆，你不应该只是在高高在上，然后只是把你的展品作为你博物馆的重心，你应该是要转向，你应该是要和社会做出连接。所以博物馆在当时，其实就已经开始意识到，说我不能够再只是高高的作为一个文化机构，我应该是要开始关心到我的观众，然后开始关心到我的不管是成人，不管是儿童，或者是不同族群的需求。所以这个时候，从1970年开始。博物馆它的那个发展的走向，从拉丁美洲开始的新博物馆学，一直延伸到了法国的生态博物馆，然后带动了英美的新博物馆学运动。其实它开始强调社会作为博物馆作为一个社教机构，它有责任去和社会做出连接，它有责任去和更多的民众，然后吸引更多的民众进到它的博物馆来。那这个时候，身为一个社教机构的博物馆，它应该要负起怎么样的社会责任？然后欢迎更多的小朋友或者是幼童进入到博物馆，然后让小朋友拥有他应该要享有的文化权利。这是我最近很关心的一个议题。那么我从这个议题来讲，我会先从国际上的一些国际法律来切入，然后我会先看。从国际上有哪一些条约是对儿童权利有琢磨，然后他的观念是怎么样的转变？我第一个部分会先介绍这边，然后因为我觉得那个法条啊字都太多了，所以我就没有打在 PPT 上面，我直接就是印给大家，所以大家可以参照。这边有一张就是从1924年日内瓦宣言开始的这一张，我等一下会一起对照来讲。在
在第2次世界大战之后啊，联合国成立，所以当时人权议题就已经开始逐渐的成为主流趋势，开始被社会上所探讨。那么许多的国际人权宣言，然后还有很多宪章、很多公约就开始陆续出现。那从儿童保障上面来说，过往国际其实在儿童权利的上面这个议题上面关注的就是大家看到字面上的饥荒，或者是卫生，或者是艾滋病，或者是贩婴，或者是同济这些的议题。但是在物质生活已经满足之后，接下来所要追求的其实是心灵层次的升华，包括了儿童的文化参与，包括了儿童的游戏权利，就是开始逐渐的注意到除了物质或者是生存需求之上的一些其他的权利。那么，首先我们看到第一个是1924年的日内瓦宣言。1924年的这个日内瓦宣言呢，它是第一个在谈到有关于儿童权利的宣言。那么当时的国际的与会代表，然后还有一些学者，他们就是看到说，在第1次世界大战之后，有很多小孩子他们受伤，应该是说受到创伤，所以他其实在心理上面，在生理上，还有在道德上面，他都没有办法受到适当的照顾跟发展。所以这个时候，各国就呼吁说，国家之间应该要负起照顾孩子的责任跟权利，然后要保障小孩子生长，跟生存的这个能力。那么这个宣言我们可以看一下，虽然只有短短的5项，但是它的关注的内容一直延续到现在今天。然后这也是国际上对于儿童权利最早的一个关注的，应该说是创举。那它第一个是说，必须要提供儿童正常发展所需要的物质和精神上的各种需要。然后第2个是必须要提供食物给饥饿的孩童，然后给生病的儿童必要的治疗，然后给身心迟缓的儿童要获得适当的援助，然后给孤儿和流浪儿应该要获得居住的场所，并且得到适当的帮助。然后危难的时候，儿童应该要先获得救济。然后第4个是儿童有独立维持生计的地位，他应该要避免受到任何形式的压榨。跟第5个是儿童要必须获得适当的培育，才能够让他的才能对全体人类发生贡献。然后大家看这个宣言，它其实对文化活动参与这件事情有提到的，所以可以知道说，其实在第2次世界大战之前，对于文化参与这件事，它其实是没有纳入它的考量，或者是说关心的范围之内。那么接着延续下来的是1948年的世界人权宣言。然后我也是直接就是把它打在纸上。这个人权宣言它的第27条，我们可以看一下，是人人都有权利自由地参加社会的文化生活，然后享受艺术，并且分享科学进步跟其产生的福利。然后第2项是人人对由于他所创造的任何科学、文学或美术作品而产生的精神或物质的利益，都有享受保护的权利。那么这项人权宣言，它的权利的主体不是在儿童，而是所有人。然后是说所有的人都可以参加文化生活，然后都可以去享受艺术。但是这样的概念其实就衍生到后来联合国在制定联合国儿童权利宣言跟联合国儿童权利公约。然后在人权宣言通过之后，其实世界上许多代表就发现说，这个宣言好像没有把儿童纳在里面。然后就是因为儿童作为一个很特殊的个体，所以他虽然在法律上好像是被称为主体，可是他却不能够直接行使权利。所以各个国家与会代表就说，我们有必要制定一个儿童权利宣言。所以这就衍生出来，到了1959年，有了儿童权利宣言的诞生。儿童权利宣言是在1959年第14届的联合国大会通过的。那这项宣言就我刚刚说，它其实就是延续着刚刚世界人权宣言的那个原则跟概念。然后在这个儿童宣言很长，但我觉得还是要念一下，才会把它记在脑子里。儿童都有受教育的权利，然后至少在初等教育的时候是免费的。然后提供儿童接受教育，应该是基于提高其教养跟教育机会均等为原则，使儿童的能力、判断力、道德都可以得到发展，成为社会有用的一员。
然后第二个是负有辅导教育儿童的责任的人，必须是以儿童的最佳利益为辅导原则，其中儿童的父母是最有重要的责任者。然后儿童有权利获得充分的游戏跟娱乐活动的机会，然后这些游戏跟娱乐活动必须是以具有教育目的为原则。那社会跟政府机关必须要努力促进儿童享有这些权利。其实，在儿童权利宣言之前，我们刚刚可以看到，要怎么样让小孩子过一个就是幸福快乐，然后吃得饱穿得暖的生活，是世界上所关注的。可是，在这个宣言之后，其实儿童权利宣言它已经把小孩子当初是一个被保护的客体，就是比较在下层，它已经把它拉上来，变成是儿童是权利的主体，所以儿童就有很多的权利了。他有权利可以去娱乐，还有权利去享受他自己想要的生活。那这份文件，也是第一个去承认儿童可以有游戏跟娱乐的充分机会的文件。那这个文件呢，这个权利宣言在1989年的儿童权利公约的第31条，然后就被明文的加以认可。那我们接下来就看这个最重要的1989年儿童权利公约。儿童权利公约第31条，我把它列在我的 PPT 上面，因为我有附给大家的是一个儿童版的。其实联合国还蛮可爱的，它会针对那个就是儿童权利公约，它会针对它的儿童权利公约，然后它会有一个就是儿童可以看得懂的语言，然后你在网络上都可以download得到。然后还有一个是文字版的，就是可能是给大人看的。那我download这份是给小朋友看的，所以你看第31条，它就会画说，你有权利可以玩跟休息，就有一个这样的图，很可爱。然后这个另外一个中文是我在中国的网站上download下来，它也是用儿童可以看得懂的语言去讲这个儿童权利公约。所以像它第31条，它这边写错了，它这边写32，应该是它这边也是写说小朋友拥有玩耍跟休息的权利，大家可以看到。但其实它31条的，如果说要看那个大人版的那个正文，其实是在 PPT 上面，就是缔约国确认儿童享有休息跟休闲的权利，然后有从事适合其年龄的游戏和娱乐活动的权利，以及自由参加文化生活与艺术活动的权利。然后各个缔约国应该要尊重，并且要促进儿童充分参加文化与艺术生活的权利，并且提供这些活动的机会。那么这个公约除了是缔约国最多之外，它更重要的是它确立了一个标准，就是儿童是权利的主体，然后它不是国家，也不是父母的附属品。那么我们过去很常就是把儿童视为是一个被保护的，一个是我们需要去关心他的课题。那么透过了这份儿童权利公约，其实我们其实是想要，国际上是想要向社会说明说，他们会尽最大的力量去保护儿童免于暴力的伤害，然后要给他们最多的保障。但同时也是要确定，儿童不再是附属于爸妈下面，他是一个人，他是有自己的权利。刚刚那个宣言跟公约，宣言它是对各个国家没有任何的约束力的。然后如果说是公约的话，它是对于各个国家具有一个权利跟义务的约束。然后之前的儿童权利公约，它其实就是对各个国家对于儿童权利的一个共识的一个宣告。那如果是变成儿童权利公约的话，它就是一个各个国家需要去实践的一个政治承诺，然后它也必须各个国家要遵守，然后要向联合国汇报。然后这是宣言跟公约不同的地方。那接下来呢是台湾因为没有加入联合国，所以台湾的儿童没有办法受到儿童权利公约的保障。但是在去年2014年的时候，台湾有一个叫做《台湾儿童权利公约施行法》通过了。台湾其实跟国际上社会都一样，在一开始的时候，其实关注的儿童权利的议题就是在有没有吃得饱，所以关注的是贫困的儿童，然后是受虐的儿童，然后是失去依靠的儿童，或者是身心障碍的儿童。
但是在2014年儿童权利公约施行法通过之后呢，台湾其实有定了一条第24条，它就是说文化教育体育主管机关应该要鼓励辅导民间或者是自行办理儿童及少年适当的休闲娱乐和文化活动。表示台湾一开始也注重了儿童他需要有所谓的文化权，或者是活动或者是游戏的权利。那么其实我就是这样看下来，我自己的一个发现是说，权利啊，它好像是它有一个是小孩子应该要得到的本身的，例如说食物，然后例如说是教育，然后好像他的观念也一直在转变，好像小孩子也慢慢的独立成熟了，他可以自己做决定。所以其实很多学者他也都说，儿童权利的观念，或者是应该说它的内涵，其实是可以分成两种，一种是所谓的福利权，就是 welfare right。他说这个福利权是成人必须要去行使的权利，然后是一种成人的责任。那么首先为了要让小朋友获得到，例如说刚刚的食物、医疗和教育这些权利，那么这个是由成人来行使的。那么成人必须要确保小孩子可以获得这一系列的幸福。例如说，在19世纪的时候，西方的大众义务教育，义务教育对于小孩子来说应该是他的权利，可是其实这个权利是要由大人去让他可以去念书，让他可以去获得，所以这是一个由大人去行使的权利。那么第二个儿童文化权利的层次，可以说是所谓的自我决定权。也就是这个权利，我觉得跟刚刚的那个福利权，它感觉有一点就是矛盾，或者是我自己觉得有一点点冲突。因为刚刚说的福利权是大人可以给你的，然后现在说的这个自我决定权，好像是说我小孩子自己有权利来做一些决定。但自我决定权呢，它有很多的学者都说，儿童福利其实有一个自我决定权，它就是把权利提升到儿童参与决策的过程，然后把儿童视为主体。那联合国到1989年，从一开始的日内瓦宣言，然后一直到最后1989年这个儿童权利公约，它其实也就是从小孩子应该要有儿童权利的福利权，然后慢慢的他的那个已经开始转变，观念转变到儿童他自有一个自己决定的那个权利。然后我就在想，那这样子的话，这样小孩子不就无法无天了吗？就你好像给小孩子太多权利，他到时候就不会理你了。可是，其实我们在强调儿童权利的时候，其实最主要的是我们是要保护，就是小孩子他不要受到以往我们所认为家长的很多的决定是对你好，或者是说我做的决定，我这个是我的小孩，谁都没有办法管，是为了要保障有这样子的观念，然后是为了要去预防。所以其实公约它很强调的，它还很强调一点是父母的引导。在中文版的儿童权利公约里面，它其实有很多条都是在指涉说，父母你在为小孩子做决定的时候，其实应该说小孩子在做决定的时候，应该要有父母的指引，或者是父母的帮助，来帮助你做出最好的选择。例如说，第3条，所有的成人都应该要考虑什么是对小朋友最好的安排。然后第5条，小朋友的家人有责任要帮助你怎么样去实践自己的权利。或者是第14条，就是这种对于儿童思想或者是自我意识的这种第14条说，小朋友你们在选择自己宗教和信仰的权利，你的父母应该要帮你分辨，然后知道哪些事情是对自己最有利的。也就是说，这些条文它是很强调国家应该要尊重父母权利的权利义务，然后适当的辅助儿童能够来行使这些权利。然后，如果我们现在已经知道说儿童的权利，其实我们是把它当成一个人，把它当成是一个主体，而不再是它好像是我下面的一个附属品的时候，那我们的博物馆应该要怎么样来看待？要怎么样把博物馆的儿童来参观的儿童视为一个主体，然后来做，这个是接下来我要讨论的部分。
给大家看一个照片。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新闻？这个新闻啊，是那个今年3月的时候，在香港 Art Basel， 它有一张照片被登出来。这些小朋友啊，他们是幼稚园的小朋友，他们去参观这个 Art Basel， 应该是艺术博览会。然后呢，他们被拍到，就是他们的手是被那个绳子就是这样链着的，然后去参观这个博览会。然后后来这个就是 Art Basel 的公关就出来澄清说，我只是担心他们，就是因为他们会跑来跑去啊，我只是让他们可以控制好，不要让他们走失。所以当我们的博物馆，台湾应该是不会这样子啊。但如果说其实，在很多博物馆的工作人员还对于小孩子是有这样的观念，就是觉得他们会跑来跑去，他们会破坏展品，他们会扰乱秩序的时候，我觉得从这个观念上面，我觉得是可以来做一些改变。所以第一个我会讲的是空间的部分，博物馆的儿童空间。其实传统的博物馆，我想有学博物馆学的小同学应该都知道，传统的博物馆它就是一个被视为很神圣的神庙、神殿。然后呢，它很强调就是艺术品的内在价值。然后在这样的观点之下，其实观众是一种好像都是学生，都是被教育者，他进到博物馆，他是要去学习一些事情的。然后策展人 （curator） 或是馆长，他们是主角，他们可以决定说我的这些画要怎么排，然后我可以依照我的艺术品的年代发展，然后我要怎么样去展示。然后你观众，你走进来博物馆，就算你看不懂，你也不能说，因为博物馆或者是美术馆，他会这样排，一定有他的理由。所以也很常这样，就是我可能进到了博物馆，然后我看不懂这幅作品，但我觉得，我就摸摸鼻子，然后我就觉得是我的素养不够。但也是因为这样的观念，所以很多人不喜欢进去博物馆，因为我看不懂，然后我如果又要装的话，其实我会觉得有点我会觉得很累，所以大家对于博物馆是非常的排斥的。那么儿童当然就不用说啦，如果你爸妈都不喜欢去博物馆，你怎么会带小朋友去博物馆？那你小朋友不喜欢，小朋友其实对这些博物馆的展品，他可能更不了解，所以小朋友他没有一个属于自己的空间，他根本不会想要进到博物馆去做参观，这也影响到他日后会不会成为一个博物馆的经常性观众。有学者提出来了所谓的儿童空间的这个理论，他认为说，其实一个儿童他怎么样去使用这个物理空间，其实也是一种他对于公共空间的使用跟控制的一个学习。所以说，儿童空间它应该是要超过传统由我们成人，就是我们大人觉得小朋友的空间应该是要怎么样的，应该是要塑造成怎么样的，然后应该要基于一种对小朋友的理解，就是我觉得小朋友，我因为知道小朋友他是那种好动的，所以我的空间应该要规划成怎么样子，所以这才是以儿童为优先，然后去行塑这个儿童空间的观点。我要给大家看的是有几个台湾博物馆现在有儿童空间，这些其实我是以美术馆为例子。因为我觉得台湾的那个比较科学类的或自然类的，其实都还是已经有比较多触碰的东西。但美术类的，我就是在找的时候有看到这几个。第一个是2005年的时候，应该都知道就是高美馆有一个儿童馆，然后这个高美馆呢我没有去过，但大家有去过的家长朋友都说很棒。对，然后它是一个独立的一个馆，然后它是在2005年开馆的。那这个馆它是全台湾第一个为儿童所设置的美术馆，然后接着再来2005年还有再开另外一个是国立台湾美术馆，它有设一个游戏室。那这个游戏室呢，就是在国美馆的2楼，但它是要预约才可以进去的。然后它也有针对12岁以下的观众，就是提供一些艺术学习啊，然后或者是有一些游戏让小朋友可以进去玩。那再来是2007年有一个故宫的儿童学艺中心，它是在应该地下的1楼，就是在那个停车场，应该是游览车下去的那个左手边。然后它也是有
有一个多媒体的那个播放，然后还有一些展览操作。他就是希望说小朋友可以去先认识了一些给小朋友玩的文物之后，他接下来去了故宫里面，他才可以比较多认识。那最后一个是2014年的北美馆儿艺中心，然后北美馆儿艺中心是原本网站上写说它的那个发展脉络是因为原本是从美术教室，然后资源教室，然后慢慢的美术馆觉得它应该要有一个针对儿童的自己的中心，所以他就开了这个儿艺中心。那么，它是和台积电合作的，然后，所以它的那个展览，它的展览也可能比较大，它的场地也比较大。那么，我觉得在儿童空间的部分，台湾的博物馆其实对于儿童这个特殊的社群，其实都已经想到了。但是我想要再提的是，当我问老师说，老师，那台湾有没有就是台湾的对于儿童的空间是这个样子的时候，老师就会问我说，那你觉得国外有比较好的案例吗？然后我就很认真的想了一下，我觉得国外的案例好像真的还不错。有一个是给大家看一下，这是今年1月的时候我去了日本的东京，然后呢，这个是。它也不算是一个国立的博物馆，它就是一个东京的玩具美术馆。然后这个美术馆呢，它是在新宿，然后新宿它是在一个已经废弃的小学里面。对，这就是我的儿子，他就是在一个废弃小学里面改建的。然后它里面的玩具有1万多件玩具，然后70%都是可以让小朋友去玩。然后包括了它有针对0到12个月，就是说1岁以下的小朋友，还有一些比较不那么容易会受伤的玩具，或者是比较好操作的玩具。然后接着还有球池，然后还有树屋。然后这是那时候我在东京第一次看到这个美术馆的时候，我就在想说，台湾不知道有没有一个地方可以让小朋友去这样子体验。结果你知道我第一个想到的是什么吗？是金华城的那个 Baby Boss。对，我觉得这样实在是太不行了，所以呢，我就再找了一些国外的案例。我想说，可能国际上有一些其他的博物馆，或许也可以对我的这个议题可以有更多的帮助。那我就找到了第一个美国的儿童博物馆，它是布鲁克林的儿童博物馆。那刚刚为什么我说，其实对于小孩子的理解，有助于博物馆对于这个空间的规划？因为当时布鲁克林科学和艺术学院准备要搬到一个新的地方，然后他就准备把他旧有的一些设备啊跟藏品，就说那我就送给你这个筹建中的博物馆给你用好了。然后还好这个决定在当时就遭到反对，不然的话可能就没有接下来就是这么可爱的博物馆。这是布鲁克林的儿童博物馆。然后这个博物馆呢，你看还好，他那时候没有接收一些旧有的设备。他这个博物馆呢，如果他有一个区，他在教，例如说水的流动，然后他会有一个很大的场景，然后告诉小朋友说水的运作，水的流动。然后呢，例如说有那个水车，然后他会让小朋友可以亲自下去舀水，而且这个博物馆它也是免费的，就是它也是一个让全民众都可以来参加、来亲近的地方。那么接着第二个，在空间上的使用，我觉得国外博物馆对于空间上的使用，还有一个是它对于婴儿还有学龄前儿童的重视。它已经不只是台湾可能现在就是有一个空间，然后让比较多都是学龄后的，就是6岁以上的儿童然后去的。那台湾比较少的是对于学龄前的这一块。那么在美国，这个博物馆是波士顿的儿童博物馆。然后这个博物馆它有一个空间叫做游戏空间，就是 Play Space， 它是针对0到3岁小朋友设计的。然后这个地方它就是有软垫，然后有那个积木，然后有轨道车，然后还有玩具车，还有模拟的加油站。其实就是小男生进去他也会很喜欢，然后也可以在那边玩很久。那也是在一个没有安全限制下，然后让小朋友可以尽情的去探索。然后接下来第3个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是庞毕度艺术中心。那它对于学龄前它的
应该怎么说更重视，他把他的学龄前的这个区小朋友的这个区，他就设在他这边，就是入口的左边，所以我自己是觉得，可能是台湾的博物馆真的是那个场地不够，所以都会把小孩子设在地下室，或者是把小孩子设在那个比较没有人要用的教室那边。庞毕度我觉得这是法国对于儿童观众他的重视的一个做法。好，接下来要讲的是博物馆的展示的手法跟展示的内容，我觉得这也是很多在做博物馆学的同学会讲到的。在20世纪的时候啊，皮亚杰他是一个非常著名，就是大家也都知道的教育学者，他提出了认知发展理论，也就是说小朋友你需要透过手做，然后透过实际的去跟物件去接触，然后你那个物件你产生了经验，你才会内化到自己的生命当中，然后透过各种感官的运用，手啊，然后闻啊，已经不是在只有单单的依靠触觉，依靠视觉而已，它还有需要更多感官的开发，然后才会让自己得到创造，或者是让自己有思考、有印象。那么博物馆它其实作为一个有别于学校的一个场所，它有展品，它其实可以透过它的物件，然后去跟小朋友做互动，它可以让小朋友得到更多他没有办法在学校或者是书本得到的经验。那么我刚刚有说，就是科技类博物馆已经比较多都有在做这些互动。那艺术类的，因为美术馆他们很强调的就是视觉的欣赏嘛，所以其实对于小朋友要触摸这件事情，其实也是比较有一点会担心。然后小朋友他好像有比较容易在展场上面会跟展品就是产生一些距离，然后没有办法有互动。那如果这时候我们让小朋友就是可以从动手去操作，然后让他觉得这个物件是好玩的，然后让他可以跟这个展品产生互动，我觉得这是一个让小孩子博物馆你怎么样对待这个小孩，你怎么样真的是承认小孩子是一个主体，真的是承认小孩子他是一个有文化权利的人，他可以去做的。那这是我的小孩他在看那个北美馆，就是今年文克利那个展的时候，他可以在这个展品前面，他光是这个他就可以玩20分钟，你知道妈妈就可以在旁边就是休息。然后我觉得，而且他玩这个他完全不会累哦，而且他也不会跑来跑去，他就是在这个地方然后一直玩，他会就是弄那个颜色，可能红色过来，然后再拉粉红色过来，然后一个一个拉。然后我觉得这是台湾博物馆，尤其是艺术类博物馆，他也开始知道了说，互动，然后让小朋友觉得好玩，已经开始重视了这一块。那但是我要讲的另外一个方面就是，给大家看下一张照片。庞毕度中心有一个观众教育部，他说他觉得儿童展的目的不是要启发儿童对于艺术的认识，而是要透过艺术启发小朋友对世界的认识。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照片，就是红色的那个 mark 起来，墙壁上那个字吗？它上面写的字就是色彩，然后还有下面很多很多的文字。我觉得我其实有点不太理解，就我去参观的时候，我觉得说，这个文字到底是要写给小朋友看的，还是要写给大人看的？好像说我在测一个儿童展的时候，我还是必须要辅助一些我的艺术教育的理念在背后。然后，因为毕竟我是美术馆，毕竟我是一个博物馆，我还是需要有一些这样的责任，所以我一定还是得这样。所以你看，不管在哪里都可以看到小朋友在前面玩得很开心，但背后都会有一些指导。刚刚是色彩，然后现在是线条，就是小朋友你玩这个沙，你是要学线条哦，你是要学这个粗的线条，然后细的线条。但有可能这个是写给大人看，让大人比较好去跟小孩子讲解。我觉得这也是有一个可能。那么我们刚刚提到了说，其实儿童权利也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是透过大人去引导小孩子要怎么样行使这些权利。那么其实，在博物馆的亲子观众开发这一块，这是
我等一下要讲，就是你怎么样去注重大人带小孩子来到博物馆，就是让大人愿意带小孩子来到博物馆，这个也是台湾博物馆，我觉得已经有在做的部分。也就是说，正是父母在博物馆参观中的角色。其实要让小孩子进到博物馆，因为小孩子如果说他没有去幼稚园，不是由幼稚园带的话，他就是由爸妈带嘛。那爸妈如果他没有要带小孩子进去博物馆，小孩子就是没有机会进到博物馆的。所以这时候赋予儿童文化参与的权利，其实也就是正视你爸妈要怎么样引导小孩子进入到博物馆的这个重点，要让小孩子进到博物馆了之后还想要再来玩，就是刚刚说到他觉得有趣，然后也要让爸妈对于说小孩子来到博物馆他是可以放心的，他是觉得说安心我带小孩子来到这边是没有关系的。我觉得这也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尤其是亲子的观众。在参观博物馆的动机上来说，很多研究都已经提到，它并不是为了要学习这个博物馆里面的展品的知识，它其实重点是在于家人之间的互动，然后它其实强调的是所谓它的社交的因素，或者是它的娱乐的因素。所以当爸妈觉得说我来到这个博物馆也是好玩的，然后你小孩子在这边也可以待得住，我还会下一次再带你来，那这个时候。小孩子他其实更进一步的，他就有这个机会再进入到博物馆里面，然后来在后续的他很有可能再成为经常性的博物馆的观众。那么，其实国外的博物馆在这一点上面，我要提的一个部分是，他们常常透过的是说故事的方式，来作为一个博物馆的活动。其实像台湾也有很多博物馆，像我有带小孩子去那个英歌陶瓷博物馆，还有教小朋友做那个就是灌那个叫什么糖浆还是什么的进去，然后小朋友也很喜欢。其实这都是已经开始正视了，其实亲子的活动或者是针对小朋友的活动，在这一块博物馆已经开始做出了回应。那么最后我想要，也就是说，博物馆的儿童文化参与，它最主要的是你要怎么。博物馆要自己怎么样看待小朋友？他不是一个被动的接收者，不再是博物馆。我觉得这个空间对你是好的，所以我辟一个空间给你，而是应该要对孩子能够尊重跟信任，然后让小朋友自己去主动的参与跟创造。然后刚才香港给大家看那个照片，就是那个 Art Basel 小朋友被那个绑在手上。就是参观博物馆的时候，其实，在芬兰它有另外一个芬兰有一个博物馆叫做 Kiasma， 它已经针对了小朋友自己来做策展人这件事情，它已经开始走在前面。那接下来我就是要给大家看这个，就是短短的片，可以让大家知道说小朋友他年纪很小，可是怎么样可以在博物馆当中，他有自己的权利可以来发声。Minkä? Kissannenä. Koska mitä sä näet? Hirvennenä. Entäs sitten aluksi, mitä sä näet? 就会先问小朋友说，哎，这是什么东西呀？这是4岁的小朋友。 Entäs Lilli? Karhunenä sun näistä Sofia? Leijonannenä. No niin. 小朋友就说这是猫的鼻子啊，或者是狮子的啊，或者是狐狸的啊。 Sitten Roosa. Aha, entäs sitten Timo? Mikäs se siellä tönöttää? Mikäs se voisi olla? Se onkin asia, jota voi kyllä miettiä. 他也不需要立刻就有一个答案，他可以再回去想想看。 Muistatteko, kun just puhuttiin tuolla aulassa, että kun yleensä ei saa koskaan koskea mikään. Paitsi joku tiesi, että joskus saa jossain muualla, että nyt on saatu lupa, mutta voidaan leikkiä. Hei, yksi kysymys. Kenellä kuka on koskettanut joskus koiran kuolemaan tai koiran nuuskuttanut niin, että se on tuntunut? Joo. Niin, eikö se olekin vähän kylmä se koiran kun koskee? Joo, ja nyt kun me mennään
你要很小心，要很温柔的去摸这个东西哦。 Itse katsoin oikein, kun tuntuu, että jää se ihan märäksikäsi. Kyllä, sitten niin. 然后小朋友摸完之后，旁边人就会引导说：“你有没有觉得你的手湿湿啊？因为摸完狗鼻子都会湿湿。” Tuuppa kattoo vielä, mistä sä tulee siksi. Jos sä koneista. Mistä menee johtoa pitkin se kynnys. Kuka se on? 告诉他背后这个展品背后有放了什么东西，让他知道说这个展品背后它的那个摆设的那个原理。 Katso. Se on aika hellästi, ei tarvitse painaa yhtään, kun se on joo. Oikeinkaan koiran huono ei voi yhtään. 他同时也会教他说，但你不能真的去摸一个狗。 Joo, entä sitten koiran huono? Se kesä on siis vaan. Kokonaan. Kokonaan. Ihan kaikki. Ihan kaikki. Myös se vai, että se oli kosteetunut. Niin ja sitten mä löysin tällainen varjo, joka tehdään naiselle. Niin, varjokin näkyy. Totta, hyvä huomio. Se valkoiset rasvavasta. 让小朋友自己去说他看到过的东西，他有什么样的东西，他也会去教小朋友。 Ja siihen voi lisätä vähän jotain lämpöä. Niin. Kysymys kuuluu. Miksi kaikkien ihmisten olisi hyvä nähdä nämä teokset? Että muutkin ihmiset näkisivät kuin me. No sano Maini. Niin. Kyllä, koska totta kai jos tulee tänne näyttelyä ja on varmaan ihan ihmeissään, että mitäs. 你来到了这个博物馆，那你不晓得 Kyllä on, mutta olipas kiva taas käydä täällä kirjastamassa, eikö Vaalaaseen? Kyllä, ja sanotaan Inkalle kaikille kuvaa. 就是一个短短的一个时间，然后让小朋友就是可以针对这个展品。他这是在芬兰的一个美术馆，然后呢，他就是让有一个幼稚园的小朋友，幼稚园就是3到6岁的小朋友，然后他把小朋友分成小小组，就依照年纪分小小组，然后先让小朋友去看展览，然后看完之后呢，馆方就挑选的作品。 然后把他们带到这个 studio 里面，然后让小朋友看这些展品，然后馆方没有先说馆方没有先说这个艺术作品的艺术的知识，或者是我要告诉你什么，我为什么要做这个，他是让小朋友自己讲，所以小朋友刚刚的意见就很多啊，而且这些意见可能都不是刚在馆场里面可以说的，所以小朋友就在里面自己这样讲。 然后接着他们会让有一个空间，就是给小朋友看了刚刚的这些展品，他会让小朋友自己去挂那个，就是他看到的像刚刚的狗鼻子，他就会让小朋友自己去挂在那个空间里，然后让小朋友自己当策展。所以我觉得这就是一个你怎么样去让小孩子愿意来亲近你的博物馆，或者是愿意来亲近你的美术馆，你让小朋友自己去说，自己去表达。我觉得这是一个对小朋友愿意接下来还继续来。 一个很好的一个帮助。那其实今天这就是我一个很简单的分享，就没有办法真的让一个很学术的论坛。但我想就是把一个观念就是分享给大家，这样，谢谢。